哎呀，不知道。这个过个？这个就是土的。我家。嗯。我这个发现一根好一个。好一个。2根，一根1根。好，开挖。等我都挖了哈，不？等我都长相呀。那，等我都挖，国家就是等我都挖了快乐。啊。国家。啊。好。挖呀。啊。好，对着我打进来。哈哈，你们对着就对子还是去那里马上把这对子喊回来，等我掐到这对子家，挖2遍对着等个没挖。恨我掐到的，你莫长恨哈，把这对子莫长过来哈。哦，长了吧？我都不忙的嘞，够了。还是等我了2个样子。等你了。你那里我去找不到哦。你看我表现。看你个表现。啊。好。你挖了那我帮你点个赞呀。哪到你的呀？我挖。哟。好，莫掐了。我停到这了。今海路对着过道路，这过海路。好，今海路的。我洗过下了，兄弟。哎呀，今天还个差这个快小伙伴了。哪里不玩个啦？等我了。顶上的。来，等我了。哎呀，写清家。你写清。哎呀，好，莫掐我的。可不把这搬了快乐了。哎，搬不开嘞。光忙到撇个外把子群众吃个娃呀，我去复习不下。反正2个来扶的起的。你们那个行我去带来一个。得挖就挖。啊，打我去。哎。不要，快看里头。哦，不是土来呢。好的了，古典的。是古典的挖不行呀哟。也得他，不等也得他去。那么我的。那去攒到过去上了。好，第一个成功收获一个。好难挖呀，这东西。大过灯开始挖，挖个多过灯路的，挖个几米。挖吗？挖得起了。挖2家。你去挖个2家的。厉害了。哎呀，我那瓜一看3家吃过块钱的。过2毛钱的what子？30年的瓜。我这点个30年的。啊。30年里头点过2毛的。好条，你不是点到没多嘞？呀。哦。好生了又吧？你不有点生了啊？哎。啊？又挖了一个。又挖一个。嗯，听说这家伙了。50块钱的哦。那光还有一个反正要点8九年。啊，你这个10年。那个这东西就是还别经过。哦，刮过家去是过家。啊？啊？哦，后头2家。滚噻2家吃过的。别讲么个海鲜。哦，我条鱼。嗯。一连看个。这地方好鱼。没得。啊？一下下。哦呀。哦呀。没长好几条的吧？哇。1块吗？哇，你这长个去。我给10家。哎，拖家我去。我这里的嘞。我这里也把这写来过后，有差些5块钱。拖进去了。哎呀！哇！哇！贵呀，贵嘿，啥的吧？啊，大hình的哇，围兜里的哇。哎呀，光有挖的就大hình个，万斤个，椰子跟杜明外河瓜。反正还挖矮的，反正不有比挖矮还难挖。哎呀！哦呀，啥个骨架嘛好的，挖得光费劲。是么的，这屋子就不多子。哦呀，没了，挖就横得快了的，还挖呀？一尾须发。我挖的把我都填起来。好 ，OK 的，福建压填漂亮。哦呀，反正哪里不得个累了。过去就够5分多钱。这路都没得裂的这些，太重了。我过去来家，我说后重的。哎呀，那家伙像我去土里那些给我5个块钱。把我下午两家硬磨那家妈一块都得妈妈能硬呀老五啊。那小小的个噻。小小的条都没老五啊，那帮你搞些，等你哪样子亲自帮你搞些。嗯。
还不想洗吗？就给我发块头出去，对吧？节目发块头我就不甜都没有。王源。紧腾，晓得没啊？嗯。就这当是调温度个，这当是调紧腾个，调高点温度恢复些了。好像给我生个得个就硬要去恢复的哪里？有年里头哇。紧腾，温磨到温磨来。是硬磨了，完全不要得虚硬的了。你得虚过年，你闻得咋个裂了？结果这裂头去过好，还分边干捏一下去恢复噻。嘛好了。也干一天1单。嘛，这个老人都有膝盖个东西问题，就是你别还从本来不做事做些个老离的老生的个就膝盖离的。我婆婆一个家，就像是个你得捏毛巾敷，不去摸这个纹。那就到衣服去，到你妈不去用的话的不是。现在买去了还带咋个了？我就带妈妈纹了。毛就，我去搞过去就4个人家。哎呀，蛮不是紧腾下子的嘞。我是头的看电视，哎，广告的是鱼啊，边看电视边续金哦。今年这路搞我家土茯苓吃，包上吃，有菌泥的哈。好。哇，我昨天挖的我家土茯苓啊，含性深很。我的几句了。挖个几3分棍好给了。还得是我爸，反正临近哈，撇个一般都是哈几片的，我就可以去切。我在经过还是看那个经过，好久没看经过的。小蛋，别等于我这掐有点粉，有点甜哈。我还把这掐它那个样，没想到还掐一粉个。今年掐点行头不一样。原汁原味个哈，我吃。我不想洗的豌豆加上个，弄下来。插上个呀？妈，你洗的吃的啊？我加个红茶，我不洗的，豌豆味道吃。先不洗的煮的好像吃不着。